欢迎收看《健康2.0》，我是江文俊。前一阵子有个新闻哦，我们的第一名模志玲姐姐竟然住院开刀了，听说原因是为了要解决困扰她5年之久的上呼吸道的问题。让我们来看一下到底发生什么事。 林志玲去年闪嫁日本男星，婚后肚皮动静更成话题焦点。没想到却传出志玲姐姐近期做了耳鼻喉科的手术，经纪人也证实姐姐因为支气管问题常常过敏发炎。检查之后，医生建议做了耳鼻喉科的小手术。谢谢大家关心，目前已经出院，身体状况良好。除了大连坠马事件，林志玲2018年在北京宣传电影，突然传出身体有状况，暂时停工。当时经纪人表示，姐姐因为感冒引起免疫系统失调，每天都要打抗生素，工作才会全面取消。而去年也传出林志玲因为长期疲劳过度，在上海出席活动突然失声。林志玲婚后减少荧光幕上曝光，没想到却经传开刀消息，引发关注。根据了解，支气管问题已经困扰她5年了，而医院仅表示病人隐私问题不做回应。这回志玲姐姐动了小手术，好在已经出院，也让粉丝松了一口气。丽华姐，志玲好像这几年的健康状况不是很好哦，到底怎么样啊？我觉得应该是她摔马之后呢，这个后遗症。对，2005年摔马之后，你也知道嘛，我们的胸腔就被那个马踩过。你想想看，这还肋骨断的7个地方，7根其实算多的。是啊，算多哎，而且她休养了4个多月，然后接下来你看哦，她又感冒，那你也知道哦，这个忙熬夜。然后工作压力大，这都是我们对我们身体很大的杀伤力。连这么重要的电影宣传都没去了。对，没错，所以你可以知道他怎么可能会放弃呢？那一定是真的非常严重了。那在这里我一定要看他这个前提，就是他有没有看到我的声音被偷走了？哦，2019年的时候。对，那我们就可以从这里知道说，一定是跟我们的呼吸道、声音啊，这些是互相有共鸣的之处。所以呢，你有没有发现他的声音啊？之前他有讲过，人家说什么，他什么嗲嗲音啊，对不对？为什么现在声音有点说比较雄厚一点？其实我个人的判断呐，他应该是跟我这个护理界的林志玲应该是差不多。对，就是声带上面应该是。对，他说后来支气管发炎，然后声带有点结节。对，因为可能就是我们所讲的嘛，过度使用，还有加上疲劳。对，其实我们声带长茧啊，声音沙哑，最怕就是什么熬夜，然后。那个压力太大，然后还有他可能有擦口红嘛，那你要喝点水也不太方便，所以就是口干舌燥，再加上熬夜，所以我应该是这样的问题造成他这一次的手术。那至于支气管问题，我觉得应该是他那个一个感冒嘛。那感冒我本人你看吧，我真的是跟他一模一样的志玲姐姐，她应该是急性鼻窦炎。哎，其实你真的跟她很像，除了长相不像之外，其他都很像。没关系，至少有雷同也可以啊，对不对？所以我断定他应该是有点像鼻涕倒流，因为鼻窦炎嘛，有点鼻涕倒流，造成他声带受损，再加上熬夜，就是等于很多的点连成一个面。对，其实看到这边哦，他支气管常常过敏发炎。现在秋天快到了，大家更是害怕了。方医师，为什么秋天到了，人就开始拼命的咳嗽啊？基本上最大宗的还是我们的病毒感染。对哦，那所以说我们用一些止咳啦、症状治疗的药剂，其实大概7到10天症状就可以恢复了。所以大部分秋天会咳嗽，还是病毒的关系？病毒感染。那但是如果说它还有合并有高烧、喉咙化脓，然后或者是说有很黄脓的鼻涕，那我们就要想说，哎，那是不是有细菌感染？可能接下来就要使用一些抗生素。那排除掉病毒感染、细菌感染以上的原因，那剩下因为现在大家也明显感觉到秋凉，早晚温差是很大的。所以可能就会有一些过敏的症状，过敏咳跑出来，对不对？对，那合并的其他的症状，例如说像是眼睛痒啦，或者眼下有黑眼圈啦，常常揉鼻子、打喷嚏啦，或者是说小朋友可能咳嗽咳到吐了满床，或者是皮肤痒抓到破皮，这些这整串都是过敏的合并的症状。那合并有过敏咳，那我们可能就会使用上过敏的药剂。那当然预防的话，也是要尽量使用一些去除过敏源的，例如说防尘螨的被套啦。或是常开我们的空气清净机，还有除湿机这些的，去减少我们对过敏源的一个暴露，这样子。对，所以夏秋交替会咳问题，主要原因还是2个嘛，一个是感染，另外一个就是过敏嘛，没错。其实我们可以从一般症状稍微分一下嘛。但是听说一直咳嗽会咳到声带出问题，是不是？声带出问题的话，大家可以看上面的图。是。左边这一张的话，大概就是我们的声带结节，因为我们长在这个地方是吧？对，正中间。正中间。因为那亮亮白白2片是声带，对。
那因为我们讲话声带是需要闭合起来才会发出声音。那有些职业像老师，他必须要很长时间的讲话，过度的使用声带，或是一些慢性的咳嗽，2片声带不断的对磨，就会磨出像2颗这样结节。结节。对。那磨出来之后会怎么样？就闭不起来吗？对，发声的时候就会有漏风的声音。有漏风的声音，听起来就会沙哑沙哑的。OK。对。所以志玲姐姐很有可能就是这样子嘛，对不对？那另外这个是什么东西？在旁边这个是声带的出血性的息肉，例如说像教官，他必须很大声的发号施令，立正这样子。对，然后或者是说，突然你有很剧烈的咳嗽的时候，那就声带上面的一些小微血管就会破裂，会出血，就会形成这样出血性的息肉。所以说长期咳嗽的话，大部分会这样子结节，是不是？结节。但有时候不小心咳太大力，出血的时候，就会变成这个样子。所以咳嗽对我们的声带，或是讲话对我们的声带影响真的很大呢。没错。好，那我们问一下那个护理界的志玲姐姐、丽华姐哈，听说你的声带长得跟志玲姐姐很像，是不是？对。那你有开过动过刀？最主要是说，我们刚刚有讲过，我们的声带就是刚刚看到这个嘛，哈，是这样，因为它这样是我们照的时候是这样照嘛，对不对？那我们通常就会这样子，那讲话必须要这样才会震动，高音低音才会去磨。那像我们就是长期讲话啦，然后就像我们常常要跟你吵架，对，类似这样。吵架就会有高分贝，用的那个肌肉这边嘛，就会比较高耸。那有时候我们很少说谁会跟你吵架头低低的，一定要头高高的。这样才会赢啊。对，这样才会赢嘛。然后又讲很快，你讲慢，我跟你讲过是这样的，你要讲很快。才会跟人家赢，那相对它就磨损更大。那所以再加上我常常说，我为什么跟他很像？因为我们也有胃食道逆流，又有鼻窦炎。那你那个鼻涕倒流的时候，对这个就是一个黏膜，就是一个怎么讲，酸性的腐蚀嘛。那再加上胃食道逆流，又是一个腐蚀。那慢慢的磨，那你又因为有打嗝，又很想又咳。所以你的声带长过茧？对，我长过茧。你开过刀吗？我开过，而且我长的茧是 A 字形，你知道吗？这样子的，你看看那个图都是一颗一颗我很厉害，我是从左边到右边。你长成英文字母？对，我长成英文字母 A， 因为 A 级的就会长到 A 级。然后你开完刀之后有什么感觉？开完之后啊，就变得很容易咳嗽。像我们在电烧有没有？电烧就有微浮粒子，然后 PM2.5，或者是说我的温差变大的时候，像我真的很抱歉我们这个2.0的观众，常常有时候我来的时候啊，因为忽然会发生1、2声我会咳嗽，就是因为我开完之后变得特别敏感。是会这样子，是不是？开完刀之后。开完刀之后，我们要避免一些气音的讲话，因为这样子讲话其实更伤喉咙。他叫你不要装温柔就对了，不能装温柔，而且要正常讲，然后一定要用丹田，2肩放松，下巴向下。但是问题是我到现在没找到丹田。我知道，没关系。黄医师，其实我们都认为感冒是一个小毛病但是其实你在很多的加护病房里看到很多人都是因为感冒最后反而去世啊。感冒就小毛病，但是你们了解吗？我们在流行感冒里面，大概100个里面有5%到10%人会变成流感重症，那已经是不是小毛病了？其实我每次说秋天是让人很愁绪的季节，在哪里已经不是在什么地方，而是在加护病房前面。因为在加护病房的时候，我们常常看到，只是一个小感冒变成流感重症啊！流感重症每个心里面，每个家属、每个病人都问我，怎么会这样子呢？你真的是感冒才会这样子插管吗？当然是啊。所以各位要了解，世界上有一种疾病是可以治疗、可以根治的，那是流感，你只要提前去打的疫苗就可以了，又不是什么癌症，那偏偏就不去打啊！发生以后，大家再来问说，黄医师，真的假的？为什么会是这样？其实就是这样。我告诉你们，小小的感冒不会要命，但是如果你不把它当真的是一个大感冒，你真的会要你的命。而且这个命通常都是很年轻的人得到，因为老人家你都不会去管他嘛，对不对？年轻得到以后，这整个是天崩地裂。其实小感冒还是有可能会要人命的，如果没顾好。其实如果你问一个人他最常的身体状况是什么？除了头痛之外，我相信大部分人就是咳嗽了，然后大部分人有事没事就会咳个1、2声，其实原因也不知道其实最近英国牛津大学有一个研究告诉我们说，蜂蜜可以治咳嗽，对吧？对，没错。因为我本身就是因为我刚刚讲过嘛，因为我有声带长茧，那我又必须靠声音讲话。你看，不是只有上节目，还有卫教。对。然后你要跟病人讲话的当中，我必须要比较缓慢，然后去保养。那这时候呢，我就发现说，很多的东西里面，这其中一个就是蜂蜜。其实我很爱。然后我就发现在今年8月的时候在英国的这个他的那个医学杂志里面，他就有一个研究，3个研究的那个研究员，他们就发现说奇怪怎么吃这个蜂蜜它
的效果的比我们吃抗生素要来得好，还更好哦。对，但是虽然说他有强调说是来自儿童，对，他就减少了咳嗽的次数，对，而且他说那效果不会比你吃抗生素常规的药对这个治疗要来的差。哎呦，感觉蜂蜜真的不错。对，然后我就觉得说，哎，我本身也很爱啊，但是我个人的经验是因为咳嗽啊很怕甜。所以你的蜂蜜绝对不可以在有湿的，就是说里面有痰的时候就不要。哎，我个人比较建议，就是说在没有痰，但是你觉得这2天好像季节有点变化，那你要让你预防咳嗽的时候，我就会稀释这个蜂蜜。那有些人蜂胶，可是蜂胶太浓，它会灼伤，所以我也会建议，就是一定要稀释。那太甜的话，哎，就回到我刚刚讲，它会诱咳，所以你有咳嗽的人就不能吃。王医师，那你觉得呢？你们中医怎么看？蜂蜜真的可以治咳嗽吗？其实蜂蜜它又叫做甜蜜的药，甜蜜的药，甜蜜的药。其实，在基督教里面常常讲说，我要带领一个人到一个天堂，就是流出奶与蜜的地方。奶是动物的精华，蜜它是植物的精华。那这个植物的精华对人体有什么作用？其实它处在一种是在滋阴润燥的一个作用。那咳嗽的时候，中医传统觉得说，我容易咳嗽啊，哪有大少少啊，那这种时候去润燥，会缓解它那个咳嗽的那种敏感度哈。在古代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有衙门专门就是在采蜜，我要去奠定这个蜜的这个品质来进贡我们的皇室嘛，哈。那蜂蜜它滋阴润燥之外，除了对咳嗽有帮助之外，它对消化道的润燥其实也很明显。比如说，自古就拿蜂蜜来通我们的大便。如果说大便很干结上不出来的时候呢，其实长软便剂在用就对了。对，而且它从上面用有效，从下面用也可以灌肠，对不对啊？不类似灌肠，蜂蜜灌肠吗？对，在东汉的时候，不要破坏我的感觉。哎，这是一个非常冷的冷知识，因为那个东汉张仲景，对，他是把那个蜂蜜不是灌。他是把它用那个小火把它浓缩成好像麦芽糖一样，几粒点点。然后呢，当塞剂进去之后，它吸水软化。其实这个古代叫蜜煎道。OK， 所以你今天有带来一个茶饮，是不是？对，我们从上面。吓一跳，我以为说带来了灌肠，塞屁股，我以为整个就崩溃。我以为塞屁股，那个是晚上才能播。这样子啊？对，怎么样？这个茶饮怎么做？这个蜂蜜养肺汤它其实是很常见，就是加蜂蜜，还有百合以及银耳。这是蜂蜜、百合跟银耳，对这一碗汤这已经泡好的嘛？对不对？已经泡好了。有比例吗？其实是看个人的喜好，看个人的喜好，因为那个百合跟银耳其实都是很常见拿来滋阴润肺的。刚好润肺的东西很多都是偏白色，而且白色入肺嘛，对，入肺滋润。但是这一个在我们秋燥的咳嗽，觉得痰很少，它喉咙很干的咳嗽，我想是有保养作用的。可是这边阿明师要提醒一下2.0的观众，就是如果说我们本来是痰很多，而容易水肿，那这种情形反而我吃带过多润燥的东西，就像刚刚丽华姐讲的，我蜂蜜太多反而生痰，反而更容易咳嗽。所以说看我自己是干的还是湿的，先干湿分离我们再来决定。对，决定我们要用什么方法。我本来想跟你讲说，你再不讲快点，我要吃完。分一点给我，分一点，因为这个让我吃，你知道吗？这个我觉得蜂蜜的甜跟一般那个糖的甜就是不大一样这个还蛮好的，你不要弄来点，其实蜂蜜的甜真的蛮好吃的。另外你知道吗？有时候咳嗽太用力会咳断肋骨另外咳嗽，有人大家说可能是过敏，可能是干嘛，可能是胃食道逆流，但是你知道吗？你的肋骨不正也有可能会造成你长期咳嗽下一段回来我们告诉你怎样回正你的肋骨。秋天到了，很多人就开始酷扫了但是你知道吗？肺脏其实跟我们的肝脏一样，上面是没有痛觉神经的。所以一般来讲，如果你咳嗽咳得很厉害，你也不会觉得胸部很痛的。但是当你感到胸部会痛的时候，通常都是出了严重的问题是不是，方医师？是。如果说当你觉得有胸痛的话，第一个是可能是咳到你的肋间的肌肉是拉伤了。对，那肌肉我们一般是跑步跑到拉伤咳到拉伤。也是会咳到拉伤。那我们可以压看看是不是有压痛点。通常肌肉的拉伤它是会有压痛点的。那当然，另外如果说你又咳嗽又胸痛，我们可能还会再问你说你晚上有没有盗汗的情形，或者是说体重有没有明显的减轻。那我们会想说会不会有肺结核的可能性？那可能病人就要验痰啦，照 X 光。那如果一旦确诊了，就是全家大小都要来医院照 X 光。然后你说肺结核的话会胸痛啊？
对，也是会有胸痛，也是会有胸痛的感觉是。对，那再过来就是刚刚说肺脏是没有神经，但是旁边的肋膜是有神经的，所以当肺脏如果肿瘤大到会压到我们的肋膜的时候，那真的肿瘤是比较大的。那我们问看看说有没有咳出像保特瓶盖的血块啦，或者是说看有没有声带的一些症状，例如说沙哑啦，吃东西会呛到啦，因为肿瘤太大，它压迫到神经，也会造成我们的声带麻痹，那就要转给黄医师来处理。所以一般来讲，你咳嗽不要当做没事哦哈。所以只是单纯的咳嗽，当然大部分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哦。但是当你咳嗽到胸口会痛的时候，你就真的要小心哦。对。另外，你知道吗？我们前一阵子我们的市长柯文哲不是因为跑步的时候跌倒撞到你的肋骨吗？志玲姐姐也被马踩一下撞到肋骨。但是你晓得吗？咳嗽也有可能会把肋骨给咳断哦。而且你知道肋骨断掉有多痛吗？我们让柯市长的影片告诉你。手画圈扭扭腰，才动个一下下，柯文哲就大吐气。来，双手划开。一跳完，马上手揉揉胸口。难道真的像柯文哲夫人说的那样，这一摔把他的肋骨给摔断了？肋骨也有断掉吗？没有去照过，应该有断吧？不要紧的，让他照才知道啊。所以你都这样放着，让它自然复原吗？那你。不，因为我自己是医生嘛，肋骨一般来讲，肋骨就算断掉也没什么好治疗方式，就等它愈合而已。对，这几天忍痛上工吗？我说还好了，还好了。这一摔，柯文哲手没撑地，看起来是胸口着地，他当下说没事。身体还好吗？还好。陈佩琪更惊爆，柯文哲摔倒后到立院被狂推猛挤，让内伤更严重。挤压应该有压到了，不要紧的，还好了，还好。那现在还是会。动会痛吗？还是动会痛啊？黄医师，剧烈咳嗽，肋骨真的会断吗？第二个就是肋骨断掉，真的像柯市长一样讲的这样的不舒服吗？我们知道，我们常说一句话，是吧？咳要把整个肺部整个咳出来，很抱歉，肺不能让你咳出来，因为肺部根本就不可能咳出来。但是咳嗽确实是会使得肋骨断掉。小的时候，那我相信主持人你有听过，你是我胸口永远的痛。那王杰的嘛，对不对？你也知道，你是我胸口永远的痛，我不知道谁唱的，是。那是我年纪小，所以不知道。你是我胸口永远的痛。其实我告诉你，我太多很多咳嗽病人来到我门诊，当真的，因为我是在医院里面，当来到我门诊告诉我咳嗽的时候，通常咳嗽已经不是他们所在乎了，他们在乎什么？疼痛。他们告诉我几乎都是胸口疼痛啊，所以不左边右边疼痛。所以一个病人如果是告诉我有咳嗽疼痛的时候，我就会问他说：你咳嗽的时候是不是不敢咳啊？对，就会一直用腹力这样，就不敢咳啊。说那弯曲了不敢咳啊，这时候就是真的疼痛难耐。这时候我们要小心是不是有肋骨断掉。其实肋骨断掉有没有断掉很简单，我们就照一个 X 光就知道了。像我市长那个也是照个 X 光就知道肋骨断掉了1根或2根，如果超过2根以上就要小心。我相信市长应该他自己知道只有1根到2根而已，所以只要稍微休息，慢慢给他愈合就可以了。很抱歉，这段时间不可以被挤压，不可以拿，不可以去立院备询啊，不可以去备询，不可以激烈抗议，不可以像我这样子很激烈的说话，会痛啊。对，因为我们常常讲哦，其实如果说你今天撞到的地方是脚或是脚骨折，为什么不会这么痛？因为你如果脚骨折，我可以叫你脚休息，不要动嘛。可是你肋骨骨折，我不能叫你不要呼吸啊。对啊，如果你可以1个礼拜不呼吸的话，也许就不会痛了。然后不要撑痛到它，但是你不可能1个礼拜不呼吸啊，所以肋骨折非常的疼痛啦哈。另外姐，你是不是在门诊有看过那些骨松的或是瘦的人，这种肋骨在咳嗽的时候特别容易断掉啊？没错，而且骨松的病人非常的多。那通常我们如果看到骨松的病人，都会跟他讲说，你咳嗽自己要稍微扶一下，就比较那个开完刀稍微扶一下，要不然有时候一咳真的会断掉肋骨。那我们曾经有案例，就是有阿嬷级的都会来开的话，大部分都是因为那个骨松。可是我遇过的是年轻人年轻人我说奇怪，你那么年轻，你来干嘛？他说因为骑脚踏车嘛，然后就用力嘛。那他因为太瘦，对不对？太瘦的病人，他整个我们的那个肋膜它比较薄，所以他一用力在爬坡的时候，啪，就是觉得呼吸喘不过气来，就赶快过来。可是我上次遇到他是咳嗽，这句话就精彩了。我说那你怎么会咳到这样？他说就咳了1、2个月，然后都咳不好。我说咳1、2个月你怎么那么忍耐？就一直咳到后来会痛，就像刚刚讲会痛，他就不敢咳，然后就是要扶着，但是又突然想咳，然后那一天他就想说，我一次一定。用力要把那个痰咳出来，一次给他死，对，一次就给他爆发，然后就来了，就把肋骨给咳断了。对，这个其实我在当兵的时候遇到过，那时候我是一个医官哦，那时候有一个那个人事官哦，他就一直咳嗽，因为他跟我蛮好的，
结果他有一次他实在是咳太久了，因为他一直来我这边拿药水嘛，我用了各种药水给他喝都没有好，我就有点怕他，我想说他会不会是肺癌啊？我就把他带去医院照 X 光，就一照没有肺癌，但是他肋骨断了4根在右边。难怪他一直在说胸痛，他自己在说胸痛的时候，我都以为他在唬烂。我想说这家伙只是想休息而已。就是，可是我看到那4根肋骨断掉，因为我那时候没有什么概念，我想说咳嗽哪有人在咳到肋骨断掉，还断4根，这是被打吗？我就一直以为他有癌症转移到骨头。那时候我还一直跟他讲，我不敢跟他讲这件事情，我还一直跟他讲说你有什么心愿啊什么的。我就一直以为他完蛋了，结果后来他真的只是咳嗽咳到压力，咳到肋骨骨折。另外肋骨骨折，我们常常会帮老人家这样拍背嘛，对不对？是。还是你有看过那种拍背拍到骨头都断掉的哦？有了，告诉你们一个故事，这真实的一个故事。一个阿伯，然后他太太把他抓过来看完，因为都是长期的病患，因为是一个慢性肺病的病患，然后他因为爱抽烟嘛，老以后就一直躺在床上，然后就一直在那边没办法咳痰，然后护士小姐就叫他老婆说怎么拍痰嘛。而有一次的时候，他就把他带过来阿伯，然后玛利亚推到阿伯进来，然后阿伯说痛啊，不能呼吸，很喘，然后就听，以为是什么，然后照个 X 光啊。肋骨断掉了，而且在肋骨里面就发现他阿公是因为年老了，然后那骨质蛮疏松的。这时候我就通常看到这个时段的时候，你就会把那个老人家然后隔开，然后就问一下，平常在家谁替他拍背？那个师姐啊，那个太太就说，我替他拍背。我说不是玛利亚，他说是他替他拍背。我说你拍背这样子拍得这么重吗？他说我甲伊讲，我早就要叫伊改婚，伊无要改婚，这摆叫我当我的老，我一打一拍，没生气啊！黄医师，你跟我讲，你每天这样照顾，你不会生气吗？阿弥陀佛，原来是这样子了。然后这个还不用急，他最生气的是，他还没生病之前还给我60、70岁还要给我找一个小三，你会生气吗？我现在不能找啊，我当然拍一生气。有点报复性的拍台就对了，拍到肋骨断掉。所以小心哦，各位老男人哦，应该要乖一点，不要抽烟，不要找小三。老婆在替你拍背会比较温柔一点。是，因为背后其实也有肋骨是从脊椎里面长到前面来的哦。方医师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因为现在其实很多老人家常常都有咳嗽的问题嘛，我们都不希望痰在里面嘛，要怎样正确的拍痰才不会伤到老人家？好。那你可不可以帮这位老人家拍一下？他没有小三哦，对，他纯粹是抽烟，对，无冤无仇。对，首先呢，就是我们可以手掌心成空心嘛，那手成杯状这样子哈。那我们就是由肺部大概伸背部的一半，因为手叉腰的地方，大拇哥的地方其实是肾脏，就不要拍到。那我们从一半肺的下方一直往上来拍，那由下往上拍，对，那拍当然要拍出厉害的声音。黄医师，不好意思啊。那如果说担心力道真的是不好控制的话，在药局其实是有卖这样的拍痰器。这个是拍痰器哦，我真的没看过。那这是小朋友的 size， 也有大人的 size。怎么做？那其实是直接可以扣着，然后这样。这舒服多了，这个舒服多了，这个就不会拍到，舒服多了。所以基本上要如果用手掌的话，就要是杯状这样打，对不对？由下往上。杯状手掌。如果你觉得你自己这样打自己手也会痛，或是没办法控制什么的话，你就买拍痰器来拍嘛，这样都不要小心，不要拍大力，伤到人家的那个肋骨哦。另外就是其实咳嗽原因百种啦，我们刚才讲除了过敏之外，基本上听到有什么胃食道逆流啊、鼻涕倒流啊，但是黄医生你是说？不用肋骨骨折，肋骨错位也会造成不断的咳嗽。对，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因为我的门诊有时候蛮常遇到一些艺人朋友来看诊，然后我有时候遇到我的偶像。你说丽华姐吗？不是，他是开刀了那时候。他就来的时候说：“哇，太棒了，今天终于圆梦了。”但是他来的时候就说：“黄医师，我下礼拜要开演唱会。”我靠！他一句话都说不完，而且他是说，因为他他开始用气喘的方式去治疗，因为咳得实在太严重了，大家觉得是气喘啊，对，是气喘，可是呢，效果偏没有办法太控制下来，我就觉得说，因为其实气喘的药是很有效的，对，如果用下去之后，它效果没办法控制来，或许它不是气喘的问题，而我们都知道说，咳嗽其实是我们在肋膜啦，还有我们的肺部气管，其实有一些咳嗽受气，那个受气需要一个按钮，那个按钮被按下去之后，人就会咳嗽。那我就发现到这位偶像他的肋骨其实是错位的，他是源自于什么呢？他可能有某一次他穿高跟鞋的时候，在台上拐到跌倒，扭到，因为我们脚扭到以后，那个
一个错位筋膜会把我们的肋膜也拉歪，它也会牵扯到我们肋骨的那些咳嗽受气。所以小时候阿嬷就说啊，你洗比较少洗撒掉，很类似这种概念。所以这种情形反而偏用外科去把它的结构调整的时候，哦，果然我那次演唱会还要去检查一下，去验货，看有没有办法从头唱到尾。哦，太棒了。对，而且这种结构造成的这种咳嗽几个特色，就是我们咳嗽药应该是很有效的，对，但是它效果如果没法控制很好，说不定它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物理性的，而不是化学性的。也遇过一个也是被诊断为气喘的，它是一个航空公司地勤，他已经没办法工作了，因为他的也是诊断气喘咳嗽，用药控制不容易。好，那来的时候我才发现啊。前面讲的那个歌手是他是脚歪掉，而这个地勤他是手严重的手筋膜错位，肋骨半边是不对称。搬行李是不是拉？对，要小小只的女生要去拖那个行李哦，20-30公斤，结果拖久了以后咳嗽好不了。哦，所以黄医生的说法是说，如果今天你久咳找不到原因你也正规的治疗的时候，你就要怀疑自己是不是有一些筋膜扭到、肋骨不正的，是不是？那要怎么保养？这种怎么保养首先自己的保养是让我们的肋骨会歪掉。往往是它长时间都用同样的方向在动，所以我们要让它往另一个方向对称去活动开。那怎么活动呢？其实，在太极拳的训练里面有一个叫转腰揉胯。那我们也可以用它来转动我们的肋骨。它的做的方法很简单，首先我们站着那稍微我们的落胯就是我们的屁股不要往前顶，屁股放松落胯，胸口呢含胸拔背，就是胸口不要挺起来，对，不要像宪兵一样挺起来。胸口放松，背部放松之后，我们手在胸口前面抱球，抱着球之后，我们要关注我们的呼吸，就是我们呢往左边转半圈。这时候我们呼吸如果会卡住的，我们就不要硬过去，以呼吸为准。所以有的人45度，有的人30度，不一定。然后再转右边。因为这样是慢慢活动我们的腰，还有我们的肋骨，让它活动开。记住，就是不要过头，它不是瑜伽，一定要转到很用力，就是以呼吸顺畅为一个选择。那这样子要自己转几次？转到我们呼吸绝对会松了就好，大概10到20次就可以。OK， 每天做是不是？每天做，或觉得说我常常在家庭主妇或用手势运动，卡卡的胸口呼吸卡就可以做。所以各位电视前面的观众朋友，如果你有咳嗽还有呼吸不是很顺的问题，可以试一下黄医师教的这一招。纠正你身体上半部的肋骨的姿势好不好？也许可以改善你多年久咳的问题另外，你知道国外最近有个影片告诉你，如果你咳嗽的时候，你要跪着咳嗽到底为什么呢？另外，有些咳嗽可能跟癌症有关系呢。我们下一段回来告诉你。秋天到了，很多人都开始一直咳嗽丽华姐，你咳嗽的时候会干嘛？咳嗽的时候你会干嘛？我就是这样子啊。我不公德心我都是赶快去找卫生纸这样子，好不好？没用咳嗽现在要这样子，对，不要把飞沫吐给别人对，其实国外现在疯传有个影片咳嗽的时候竟然要跪着咳。看这个看这样子咳嗽。黄医生，你觉得这样咳嗽对吗？为什么他咳嗽要这样跪着是怎么样？我想这是有道理的。我们可以看到，在新冠肺炎时期，那个加护病房拍出来的影片，就是一整排的病人都是趴着做这种呼吸治疗。那这其实就是抵抗重力的一种方法。它可以用这样趴的姿势就是帮助我们的纤毛把痰病毒啦一直往上扫到喉头去。那像小 baby， 如果他们有一些急性的上呼吸道感染，痰比较多的时候，我们也会教爸妈，就是说让 baby 头低、屁股高，然后让他去做这样的姿势，从就是肺的下部往上去拍痰，这样。对，这是第一个。那另外一个就是好像也会增加氧的含量，是不是？没错，没错。为什么可以增加氧的含量啊？这个会增加氧的含量的话，我想应该是氧气也比较容易进入肺泡嘛。对啊，因为像我们其实，在加护病房，很多人就是 ARDS， 就是肺部整个都淹水的时候。我们也很常让他这样趴着，虽然他插管，这个好像我们的原因是因为黄医师都有原因是因为这个肺部的血流跟那个氧气可以比较 match 嘛，对不对？对，到底是什么原因呢？这个东西？因为大部分我们大部分是躺坐嘛现在你是趴坐的，这时候因为我们大部分的这里后面的一个所谓的通气量会比较高，对所以我们给他趴的时候，其实是利用我们背后的肺脏的通气量，对，因为这个平常我们很少用的，我们大部分都用前面这样子的所以这个用的话会增加在我们严重的呼吸衰竭的病人，他们在末期的时候，我们都几乎都给病人的趴坐，像新冠肺炎末期，我们都给他趴坐，因为我们
们利用它短短的那个小部分，不要看短短的小部分就可以增加它含氧量，很快这样子。对啊，所以说真的咳到喘不过气来，好像你有点缺氧的时候，真的趴着咳嗽可以让你的氧含量稍微高一点点。另外，就像方医师刚刚讲的，这种因为重力的关系，你的痰也许也比较容易这样跑出来哦。对。黄医师，你在看这个姿势，你觉得对不对啊？我觉得这样子好像也会伸展你的什么都膏肓，是不是？对，是这个非常有意思。因为我看到之后，我也马上就照着做。这样子干嘛？我发觉它有道理哦。哎，对，要朝阿拉的方向，是有道理。因为当我们人这样趴着的时候，我们来讲，当我们趴着的时候，就像刚刚黄医师说的，它会增加我们背部这个通气量哈。而且我们在趴的时候过程。肩胛骨是往外打开，而且背部是伸展的哈。这个时候其实很像我们太极拳也有一样的道理，叫做含胸拔背。你的老师是张三丰哦，这样子也太极拳，对，太极拳一模一样，太极拳完全一模一样，完全前后呼应的道理，因为可能跟肺有关系。这个姿势的时候，肩胛骨打开，把膏肓穴也打开了以后，我们的呼吸的阻力其实会下降。其实我们自己试试看也会知道，可能那时候在加护病房，呼吸机搞不好也比较容易打得进去。对 ，OK， 那这个含胸拔背的过程呢，会让我们呼吸变深，但是我们西方人是趴着做，那当然，东方人就是站着做，是像刚刚我们在做抱球的动作的时候，人做一个抱球的动作，胸口是比较陷下去，背部是张开的，其实也是跟趴着很像，真的很像，都是打开伸展这个高对的地方，打开我们的肋骨以及肩胛骨之间的关节，对增加呼吸深度是有帮助。对，所以这个跪着咳嗽好像听起来真的有点道理哦，有点东西好像都有一些学术上的基础啦。所以各位朋友，如果你下次真的咳嗽咳得非常厉害，快要喘不过气来的时候，也许真的可以趴下来稍微咳咳看，搞不好真的会比较舒服哦。另外讲到咳嗽，我们就很担心跟癌症是有关系啊。刘小姐，你有看过一个人咳嗽，竟然跟甲状腺有关系哦？其实我跟你说，我很爱，就是你也知道嘛，都有职业病。那大家吃个饭什么聊个天，其实也不是真的很爱看人家啦，对不对？那就是因为同事他就咳下，那我们就咳嗽专家听到他咳就说，你怎么了？有感冒吗？他就会说没有啊，咳很久。为什么咳很久？最近才开始咳。我说为什么最近开始咳，又咳很久，然后你都没有去处理吗？他说对啊，就是最近老是觉得有点咳完会有点喘。那我说那你自己哪边比较不舒服啊？我看一下好了。一打开那脖子，他这样一拨开，这边就感觉不对称，对不对？第一个感觉就不对称，然后这边又比较略肿。那我就说那你自己呢？摸一摸，我就跟他摸一摸之后，我说有没有觉得哪里不舒服或者怎样？说这个只要稍微压一下就开始又想咳。那如果不压的时候就觉得有点喘，但是呢，只要一咳的时候，我就赶快要抱着这样子。我说这样子那你要不要去给医生看一下？结果没有想到，他去看完之后，居然是甲状腺癌。这种是甲状腺癌比较少的表现因为大家常常听到甲状腺癌就是脖子摸到硬块，不然就什么声音沙哑但是其实有时候它刺激到气管的时候，你就会一直觉得气管有异物，你就一直想要把它咳出来，就好像胃烧尿一样，你就一直咳个不停啊。当然最常见的，我们常常咳嗽还是黄医师的主管科嘛，肺癌嘛，对不对？黄医师有遇过这种病人？这种病人有了，因为有时候是蛮可惜因为我们一般上只要咳嗽很多一般民众这个呼吁一般民众你们不要一咳嗽都自己下诊断。对，黄医师啊，我感冒很抱歉，一定都这样讲的啊。对啊，你们不要诬赖给感冒因为咳嗽不一定是感冒，尤其是如果你咳嗽已经超过3个礼拜，我们一直在呼吁超过3个礼拜一定要找医生来看。是，医生记得要照 X 光片给你排除一下如果你发现到说你的办公室里面都没有人咳嗽，只剩下你一个人在咳嗽了即使流感季节已经结束了，对，结果你还没有结束这个是蛮危险的。因为我可以报告一个实际的例子，一个30岁的女生，她是从事那旅游业，那时候旅游业常常跑来跑去，所以她认为她的咳嗽只是因为跟外面人接触，所以一直感冒一直不好。可是问题是从他年初的时候一直感冒到他自我诊断一个感冒到夏天的时候也是在感冒，这时候夏天的时候他来看我，他看完之后我当然会觉得我还是问他3个症状嘛就是咳嗽多久，然后你的家里面有没有人咳嗽，然后还有办公室有没有人咳嗽这种人为止，因为反正夏天已经不是流感季节嘛。然后完了以后他说他就一直在咳嗽，那我就跟他照 X 光，照 X 光完以后我就看到哇，我不敢相信我前面的长发飘逸这么漂亮的女生，结果我的肺部已经积水的，右侧积水，然后积水完以后，当然我们的 SOP 就是要
让他住院来进一步做诊断。我大概是第2天、第3天已经跟他诊断是肺癌，然后合并了其他地方的转移，很多淋巴结、肠泡地方都转移。然后她不能接受，她老公来说，黄医师，我的太太才住在不到2天内，你跟她讲是肺癌，这是对我们不能够接受。然后她爸爸妈妈也不能接受。就在有一天的时候，他就在小夜的时候，晚上的时候就说他要自动出院，就跟我的值班医师说他自动出院就消失了，我也忘记这件事情了。到了大概2个月以后，急诊室在 call 我就赶快下去，他说，就是这个病人了，他已经憔悴消瘦的不了。然后我想，这怎么样？原来他出去以后，因为家属拒绝承认他有重病，所以这个部分蛮悲哀。他带他去看那个吃草药，吃了草药以后，等到已经末期了，那个骨头已经转移了。是最后我尽量用给他治疗，不过我还是用缓和医疗跟他治疗。他大概2个礼拜就跟 over， 因为30岁了，不到31岁就结束他。其实真的很可惜啊，因为现在肺癌其实是第4级，还有很多的标靶跟免疫可以治疗。是的，还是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一下到底有哪些咳嗽出现哪些征兆，我们一定要看医生的。咳嗽的症状的话，如果咳嗽的话，你合并有那咳鲜血，我们说咳鲜血啊，什么叫咳鲜血？就真的像你鲜血哈，那个巧克力的，巧克力那都还好，因为它已经在你里面好多天了。但是鲜血，我常常看到病人鲜血，咳嗽合并有鲜血。对那如果你不懂的话，跟所有的电视观众呼吁一下，如果你看不懂的话，你咳出来以后，不要把卫生纸马上丢掉。我当为一个医生，如果我病人只要在我前面咳嗽，人家卫生纸我都会抓住他卫生纸说给我对，很重要。平常你们都要把卫生纸丢掉。我的病人只要咳嗽在我面前，我怎么咳嗽？等一下，我马上就要卫生纸。因为不然现在有手机拍起来就好了。对，我有很多病患或者是一些慢性的病人的病患，我都会教他们，你手机给他拍下来。当然要解析度比较好的。解析度比较好，因为有时候拍起来看不清楚啊。那拍起来其实对我来说是蛮大的。OK， 那另外就咳嗽超过3个礼拜，还是个警讯嘛。刚刚讲的，不是感冒的季节你就拼命的咳如果感冒季节咳嗽很正常嘛。是。另外就是大部分的感冒都在被人家传染比较多嘛。是。如果全部里面就你一个，你就要小心这个还是到我们那个胸腔科去照个 X 光，因为搞不好你就真的很倒霉，有可能是肺癌另外就是我们常常知道说上面的癌症常会合并有脖子的肿块嘛反正是我们脖子的肿块到底要怎么摸？因为很多人感冒之后淋巴结就会肿大对，大家都会自己吓自己。我们到底要摸哪里？OK。那不好意思，又要再请黄医师帮我示范一下。首先的话呢，我们可以用大拇哥跟4个指头这样子，在耳前的部分，耳前就是这个区域。对，耳前的部分的话，大概是我们的腮腺的部分。腮腺的部分，先摸这边。那再过来的话是可以摸我们的下巴这个区域。那这个通常其实如果说像是口腔癌什么的，就是转移到这个区域了。所以黄医师大概转移了几颗？还没有。报告目前还没有。我在享受按摩，你不要吵。我在享受按摩是脖子按摩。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会手指呈抓捏的方式去把第2、3、4区这里其实是有一条肌肉，对，因为是肌肉底下才是淋巴结，所以说它是抓深一点，所以要稍微用力一点。对，要抓稍微浅的话，可能摸不到那个淋巴结。对，那这个区域的话，其实像是一般口腔口咽癌啦、咽喉癌、下咽癌都有可能会转移到这个部分。那再过来的部分的话，这个是叫做后颈三角。后颈三角。对，因为华人比较常见，像鼻咽癌这个部分，在后颈三角的话，可能也是要按一下。所以再给我们示范一招吧。第一个摸哪里？第一个摸耳前，还有下巴，这个通常是腮腺的地方。对，这边比较有常出现问题，应该就是腮腺肿瘤。还有说这边淋巴是口咽癌。对。下巴的部分是口腔癌，那第二个地方摸哪里？然后再过来的话是摸这个旁边那块肌肉下，但是要摸大力一点点，对，要抓捏，用力一点这样子。好，那第3个摸哪里？那再过来就是摸这个后颈三角，因为像鼻咽癌的部分我们要小心一点。对啊，所以因为我们常常讲很多的癌症会跑到淋巴结去嘛，所以淋巴结莫名其妙的肿到就要小心一点点。那我们如果摸到，怎么样判断它是个好的淋巴结还是个坏的淋巴结？主要像好的淋巴结，大概大小不会超过1公分，那它其实是软的。那你摸起来抓的时候，它其实是会滑动的。那甚至有时候压一压，它是会痛的。那这种会痛的多半都是一些感染引起的，例如说你嘴巴有口腔溃疡啦，或者是牙齿痛啊，甚至你染头发啦，都有可能有这种感染性的淋巴结的肿大。那用药的话，它其实就会好转。那不好的肿瘤
像是大于1公分的，是大于1公分，对，然后而且它很硬，然后不会动，然后又不会痛，是，而且可能短时间它突然肿得很大，那种就很危险，就要麻烦赶快来就医。对，所以要常常摸一下自己脖子到底有没有一些肿块了哈。是，分法就大概这样子分哦。如果是良性的，真的不要紧张，它大部分自己会消掉。那你刚才摸黄医师这样子，它大概是目前安全，口咽第几哦，安全是不是？我就发现你好像那个脸色不好看，我以为你是摸到什么东西不敢跟他讲哦。另外就是各位观众朋友，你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吗？哦，这不是正露丸哦，真的有点像正露丸。其实这个东西哦，听说它的功能非常多哦，它可以化痰止咳，甚至可以固肠胃哦。在欧洲，平均1个人1年竟然吃掉2公斤哦。但是我这边要告诉你哦，不要随便乱吃，它可能会呼吸抑制哦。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我们广告之后回来告诉你。其实我们医生哦，每天在医院里面看病哦，我们最怕就是找不到病因的那种病人哦。像如果你来，你长个什么东西在哪里，我们眼睛看得到，或是仪器扫得到，我们知道把这个东西除去之后，你就会好。其实这种病人我们都不会害怕，我们最怕就是你来找我好几次，可是我都没办法跟你讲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哦。像咳嗽就是一个哦，很多人来找我们医生当治疗咳嗽，治了半天，其实他还是在咳，就像人球一样，是不是，丽华姐？是的，人讲啊，医先惊低烧，这头最惊俩老，这句话大家都听得懂，但是也是我们最怕的罩门。而且你知道，我曾经有遇过一个病人，他来到我们这边的时候已经快3个多月，快4个月。为什么？他就是先咳嗽，然后呢就说，咳嗽第一个想到什么？耳鼻喉科。耳鼻喉科。对，然后耳鼻喉科跟他说看一看，就说，你这个应该跟我是没有关系，你可能是过敏啊，你可能要不要去看一下别人？是不是可能有胃食道逆流？你有可能是呼吸的问题，你要不要看看？然后他也在想，那我该看哪个？好吧，那我再去胸腔科看一下。胸腔科看一下，说你看过哪一科了？哦，你知道吗？看完之后是不是要做检查？等2个礼拜，对不对？好，这已经2个礼拜过后，然后第3个礼拜来了，胸腔科看一看，你看过哪一科了？耳鼻喉科，你这个可能不是我这方面，因为你搞不好你是胃食道逆流，要不要再做个胃镜，再排一下？1个月后了，这时候2个月过后过着，他还是在咳，咳完之后他说，我接下来去哪里呢？他就说，不然这样好了，你会不会是心血管的问题啦，或是其他哪里？要不然去找个加一个，对，或者是找个新陈代谢科抽个血，会不会是有过敏啊，或是免疫系统？等他回来的时候已经3个多月，最后他来到我们这边的时候，他就说不过就是感冒咳嗽，支气管扩张，他因为他就是。应该说滥用这个咳嗽糖浆，喝到最后有点支气管扩张，所以他只要一点风吹草动，他就会咳嗽。到最后我们就是劝他说，你基本上要注意，就是除了你的鼻子过敏之外，戴个口罩，慢慢就有缓解。对，其实咳嗽常常这样。就会被我们这样转来转去，对，每一个又要排检查，就花了很多的时间哦。刚刚有特别讲到胃食道逆流啦，黄医师为什么在秋天特别容易会有胃食道逆流？在你们中医怎么看这件事情？因为在中医门诊常见的一些慢性咳嗽、胃食道逆流的确是大宗，有可能是第一感冒啊、肺部的问题，我们在耳鼻喉科、肺胸科都治好了。那第二是在秋天的时候跟夏天养生的方式是已经不同的。对，这边阿明师想要跟大家更新一下我们的养生周报就是夏天的时候2.0之前有介绍过，用一些辛辣的食物可以散湿气，比如说鼓励吃麻辣锅啦但是夏天吃麻辣锅，夏天那个时候湿气重嘛，夏天吃麻辣很猛呢。夏天吃麻辣锅反而才是这样子对原本设计的那个源头。但是秋天其实属燥嘛，反而我们养生的那个方式要把它换过来，要用温润一点的。反而这个时候，我们那个秋天其实要秋的是灸嘛我们不要喝太辛散的东西。那时候如果太辛辣，胃容易特别的敏感，那胃食道逆流的几率会上升，因为它现在我们夏入秋还保持着夏天的饮食习惯，就会特别身体反应会比较明显。对所以因为就是饮食习惯就是还没有转过来所以在季节变换的时候，反而更容易胃食道逆流造成咳嗽了是的，黄医师，一般我们认为咳嗽好像咳一个没怎么样最后自己好了就没事了。但是你说听说咳嗽咳久气管会硬掉不是这个应该是说我们慢性的支气管炎，有些抽烟的患者的慢性支气管炎，其实咳嗽很简单，但是你要知道咳嗽以前的那个症状才是什么叫以前的那种有一种人他咳嗽，你去问他这种病人，他大部分咳嗽之前他会。吸不到气的感觉。对，他咳嗽之前他会吸不到气，他们快要窒息感了。你问我很多老烟枪，你问他们还没有咳嗽之前，他们有那种窒息感非常非常强烈，完又
才会喝出来。哎，这个病人才是有问题。你学的真的很像哎，因为看很多，报告副院长，因为我们常教学嘛，教学必须要直接示范给学生。如果你用讲白话文硬在怎么叫呼吸停止啊？这样到底咳嗽对气管的伤害是什么啊？这个就是一个慢性支气管，如果是慢性支气管的发炎，那这种老烟腔啊，像刚才这样的，因为我们平常咳嗽是属于反射很快就咳出来，是我们不需要吸，然后再咳出来。对啊，这种啊，我们有一个叫做重化性。再造化性，就是说可以感受到它支气管像我们这个皮肤一样发炎一次了嘛，对不对？第二次要发炎是不是会越来越厚，越来越粗糙，越来越没有弹性这样子？我们这些小支气管如果常常抽烟，那一直在进去啊，一直在那些在刺激它发炎感染，其实它一直在破坏它以后，它大概就是越来越厚，小支气管就越来越硬所以很多那个慢性支气管炎或者慢性阻塞性肺病的病患，那些老烟腔病患，其实他们的咳嗽是蛮可怜的。我曾经遇到过慢性阻塞性的肺病病患，他跟我讲了一句话。我会试，你能不能给我呼吸5分钟？正常的呼吸，不要咳嗽，对不对？对，呼吸5分钟，你要怎么都可以。你可以想象，他连讲话想要呼吸顺畅5分钟，这是他所渴望的。可是很抱歉，因为已经过去了，黄金时段已经过去了。对啊，因为就好像你抽烟已经抽烟没这样，到最后已经到末期了。对，因为你的那个咳嗽如果是气管发炎引起的，你又一直不理它，发炎久了，你气管就硬掉了，你就再也没办法回来了是。另外有个欧洲有个很红很黑的那个。黑色的糖果非常红哦，听说可以止咳治肠胃哦。对啊，这是怎么回事啊？我跟你讲，大家一人选一颗试试看。来，怎么回事？丽华姐怎么回事？就是我跟你说嘛，我很喜欢吃这种有关于治疗预防咳嗽，尤其是开完刀以后。都什么东西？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北欧一个叫做黑色糖果，他们又叫甘草糖。那其实我们台湾也有，但是我们台湾的是叫甘草，你知道吗？那我们还有什么甘草咳嗽糖浆，还有什么川贝枇杷膏？可是我跟你讲，台湾的川贝枇杷膏是不是卖得非常好，很多人吃？我告诉你，你到了北欧啊，这个几乎是每个人一台车，几乎都有，而且还为了这个东西啊，他们说吃了可以。你们有没有觉得喉咙有舒服的感觉？真的不错啊！对啊。可是有人不喜欢那个味道。那我个人本身是觉得说，只要能够让生津解渴，然后不要咳嗽，我大部分都会去尝试。那有人说像八角啦，对，那最主要八角味，有八角味。可是我告诉你啊，你不要轻忽它。我们台湾还没有办什么川贝枇杷膏会，人家还为了这个还办了一个瑞典嘉年华，对，甘草嘉年华，而且荷兰每人每年可以消耗2公斤哎，真的不是像我们大吃1斤而已哎。方医师，这种可以随便吃吗？会上瘾吗？主要的话，甘草如果在台湾来讲，我们在治疗咳嗽，有一种叫做甘草的一个止咳水，很好用哎，很好用。对，我们都它对于急性短期的咳嗽，其实它镇咳的效果是非常好的。但是因为它里面是含有类鸦片的成分。所以它喝长期的话，它其实是会有上瘾的可能性。所以你会发现有一些长辈，他们可能喝这个咳嗽药水，喝到有一些成瘾性，那甚至会来门诊指定说他就是要买这种咖啡色的药水。真的是，很多那种感冒的成药里面也有含这个。你看到老人家没事就喝哦，其实小心他已经上瘾了，但是你喝多了，你小心会呼吸抑制哦。对，其实咳嗽真的是我们现在人很常见的一个问题啊，特别是现在秋天到了哈，人很容易就会开始因为过敏啊或是病毒感染开始咳嗽了哦。但是就好像黄医师刚才讲的，如果你咳嗽超过3个礼拜，还是请你一定要去看医生哦，因为有可能是咳嗽以外其他的毛病哦。另外，平常一定要没事就摸摸自己的脖子，像刚才方医师讲的，摸摸耳朵前面、下巴、你的胸锁乳突肌的底下，还有后面的颈子，小心会有硬块哦。那我们也教你怎样分辨这些硬块，怎样是好的，怎样是坏的哦。另外，如果你常常莫名其妙咳嗽，像刚才黄医师就有教我们，动一动你的身体，修正一下你的肋骨，你的肋骨只要回到原位，可能就不会咳嗽喽。希望我们大家在这个秋天都不会咳嗽。健康2.0，我们下次见，拜拜。我是江坤俊医师，喜欢我们影片的话，请记得按赞、订阅，加上开启小铃铛哦，就能及时收到我们的最新影片哦。